台语字真趣味，乡亲啊，犯人徛，台语安尼写，犯人徛。犯人徛就是落人的喙，就是华语的落人口实。犯人徛的犯，抵触、违背；犯人徛就是抵触规定、违背传统价值，招致他人的批评跟指责。进前人互你机会，爱你去说明，一摆、两摆、三摆，你拢唔去。即摆再来发冤枉，就算你真正是清白的，嘛是落人的喙，犯人徛。法官的审理案件，若甲当事人的关系密切，上好爱回避，才袂犯人徛。还有一寡代志，无就莫做，若要做，就爱做好妥当，才袂犯人徛，落人的喙。犯人徛的徛，徛空。华语的刁难找麻烦，台语讲徛空。人这员工已经真认真咧学啊！你做主管的，安尼讲徛空，实在无意思。啊，你是安怎一直甲我徛空找麻烦？我到底是倒位得罪你？今仔日的台语字，犯人徛，实在真趣味。